们在这次会议上呢，实际上是请了有很多的有一些大学校长，那同时呢也有这个政府官员的一个企业家，那么实际上呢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场所，有这个大学、企业，那么和政府之间的一个互动，那么特别是在我谈到中国的时候。那么中国呢，在过去的将近40年的时间里边，在38年的时间里边，那么它一跃而成为世界上的一个 No.2， 也就是第2大这个经济体。那么这个里边呢，实际上呢，很多的在解读啊，那么很多人也在解读这个关于中国的崛起，或者是中国的China's legacy。那么你比如说像这个美国的基辛格博士，新加坡的前总理李光耀，还有这个 John Naisbitt， 还有 Martin Jack， 那么他们都在谈中国的崛起。那么因为他们呢，实际上都给出一个结论，也就是说，那么中国的崛起和邓小平先生有着密切的关系，所以这个结论是千真万确的。但是如果说你读到我的书了以后呢，我这本书呢是叫做《中国企业竞争力》，实际上更多的我是谈中国的竞争力。那么谈了这本书以后呢，你就可以看到，那么在这里面呢，实际上在解读了，就是邓小平先生他为什么能提出来，比如当时的一国两制，也就是说回答中国它是怎么样从过去的，也就是在38年前。当时的那个情况，那么走到今天的，所以也是在回答这个问题。中国就是我的一种，那么中国它的 identity， 也就是它的认知，比如在49年的中国，那么在这个上个世纪70年代末的中国，那么今年2016年的中国，所以它有不同的认知。所以这个呢，我们需要有一个正确的一个解读。在没有一个好的解读的时候，那么这里面呢会出现一个就是 blind man with elephant。那么在西方呢，有谈的就是叫做中国叫威胁论中国崩溃论等等。那么在中国，那么也有一些实际上有一些很好的一些不好的一些研究。那么他们提到就是说，像中国是经济怪物，中国是3大大国，中国是自由主义，实际上这个都不妥。所以你看到了中国的核实创新以后，今天呢你听到这个核实创新以后，你就可以看到中国核实创新的理论。它是一个基于中国传统的智慧、中国的文化、中国的特别是中国的古典哲学的精髓拥抱矛盾，那么激励创新，那么它是根植于中华的文化，根植于中国的大智慧，那么这样的一个中国的本土的一个创新理论，所以它是根植于中国的历史。那么我把这个中国的核实创新分解为，或者用6个字高度概括，用16个字高度概括。那么第一句话是叫做拥抱矛盾，求同存异，这个和谐包容，还有与时俱进，所以它是16个字。同时呢，我还用3句话，也有3个融合，然后要进概括。第一个就是叫做前瞻性战略和应急性战略的一个融合。那么第二个呢，是叫做东西方管理思想与智慧的融合。第3个是叫做市场经济和计划经济的融合。所以它有3个融合，那么来概括这个中国的核实创新。但中国的核实创新是更多的体现在是上层建筑领域里面，它是解决人们的思维的问题，叫做 break the glass ceiling mentality ideology。那么实际上是上层建筑领域的一个创新。所以在上个世纪70年代末，中国进入一个特殊的历史时期，就当时的核实创新能够让人们不去辩论中国要走资本主义还是社会主义。那么这个时候呢，那么国内的一些敌人国内当然一些敌人，那么后来就变成朋友，包括国外都是一些朋友。所以这样的围绕中国的发展，这个是更多的是体现在上层建筑领域。第二个呢，这个层次的创新呢，它是一个技术与管理这个层次的创新。那么在这个里面呢，也就是它可以指导着中国核实创新，可以指导协调这个
一个是叫做自主创新，还有一个叫做模仿创新。那么是自主创新还是模仿创新？这个也有很多的一些争论。实际上呢，我要讲的是，在不同的时期要推出来。比如说第一个时期，中华人民共和国刚成立的时候，第一个30年，那就是一个自主创新。但那个时候实际上你是一种这个关起门来的，因为也没有朋友，你也不可能去模仿，所以就一个朋友，也就是苏联一个朋友，后来又把它给吹了。那么这个是第二个阶段，更多的时候在过去的38年，中国所走的是一个模仿创新，所以自主创新、模仿创新它的结合，所以我说何氏创新呢，它协调自主创新和模仿创新。我们的这个 leadership development，这个 leadership coaching， 实际上这个就是说这个领导力的这种发展，将来的培训。那么领导人，所以一定要有这种胸怀，也就是说能够秉承何氏创新。那么这种胸怀，那么我也提到何氏创新呢，也就是说使中国的模式它是可以复制的，也就是说这个创新，你如果说到了非洲，到了中东，那么这个时候中东、非洲它就可以发生变化，所以它是一个可复制的。这个时候当然最重要的是这个 leadership， 所以这个 leadership 应该叫做就是 global responsibility， 就是环球化负责任的领导力。为什么要这么讲？你看一看何氏创新它的胸怀，拥抱矛盾。所以这个矛盾可以说是两个世界。那么在21世纪，那么我提到21世纪是一个呼唤大智慧、大战略的时代。那么这个时候，当然你可以看到，实际上有中美之间的一个博弈，但是中美之间的博弈它不是这个零和博弈 ，is not zero sum game。你看看这种胸怀，拥抱矛盾，与时俱进，求同存异，和谐包容。这就是一种 global responsible leadership， 所以我们的环球化的这种培训也好，这领导力也好，我们在培养人才，在环球高等教育这个领域在培养人才的时候，所以我们要可以秉承这个何氏创新它的这种理念，所以进入这个 responsible develop responsible leadership， 因为他要了解，比如说你是一个中国的同学。那么你了解了中国，那也就是说只是说一部分，也就是说这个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如果是个美国的同学，你了解了美国，也是一个重要的一部分。所以这个时候呢，都不能算，都不能解决，都不是一个叫做 full-fledged global competitor。要变成一个 full-fledged competitor， 那就是必须要你了解东西方。所以在21也正好是老大和老二，他们分别代表着不同的文明，东方文明、西方文明。所以这两个文明啊，在历史上从来没有交织过。我相信通过我们的这些教育家、这些大学校长、这些企业家，那么这些政府官员来进行推进，真正的能够让 West meet East。所以中美之间的较量呢，它这种较量不是战争，它是会有一些竞争 competition。所以这个是没有问题，这个是没有战争，这个战争是讲不妥的一个词汇。正像题目所点到的，因为我们这次的主题。很清楚，也就是我们在这个创新的心脏的 Heart of Innovation， 在 Cambridge， 在剑桥大学，我们举行这一次会议，具有特殊的意义，因为我们讲的是创新创业的 Innovation and Entrepreneurship for the developing of global responsible leader and full-fledged competitor in global education in the 21st century。那么我们会一如既往的去推进，也正如我提到的，在过去的10年里面，我们呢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记录，也就是在这个我们召开了很多的国际会议，在清华大学、在上海交通大学、香港理工、法国的拉尔舍，那么今天呢我们在剑桥大学，所以呢我们的会议呢会一如既往会把它做下去，也就是说我们会围绕着4座桥，我提到的有4座无形的桥。搭建这4座无形桥，把这个桥呢搭得更牢固。因为我曾经在中电公司工作过，那么在中电公司呢，在更多那时候是搭桥，所以搭桥是非常艰难的。但是我想呢，这个4座无形的桥，那会更加的艰难。但是呢，我们有一个好的团队，我们有来自东西方的这些同事、这些朋友、这些热心人，因为这样的话，我们就会把这个桥搭得更好、更牢固。所以让更多的人能够参与到我们这个平台里面来。